黄，小黄，小黄，快起来吧，要迟到了。再轻一点。快点儿，小黄！轻一点儿。小心点儿。这么难送啊，走。队长，哎啊，哎。不管怎么说啊，这回总算是接你爸的班了啊！哎，怎么样？拿本子没费什么事儿，没费事。哎，李叔，哎，好，忙着呢啊。哎，队长吃了吗？啊，是。就是，那肯定。我早就说过，这老子英雄儿好汉，你打自小就跟着你爸，那看也看会了，是不是？好好在这干吧。这往后什么的，是不是？您放心，那没问题啊。哎，三儿，哎，你小子可真够不办事儿的。我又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给我买的烟呢？还没拿来呢。啊，俩多月了，连烟毛也没见着。您着什么急嘛？废话，我等着烟办事儿呢。您是不是认一新丈母娘啊？留神犯重婚罪。哎，你这小子，哎呦，大清早的，队长，停停停停，滚滚滚！哟，这帮混小子老跟我这没大没小。那，您这是真跟群众打成一片？哎，一片不一片倒是扯淡，只要他干活的时候正经给我练。不偷懒就成，不能太那个了，是不是？那是。啊，就是呀啊！今儿你什么班？今天我一队。哎呀，你舒服了啊？我放下了啊。哎，红，麻辣烫给你吃不吃？吃。哎，给我点吃。给。嘿，你可真小气。好吃吗？嗯，真好吃。哎，红。嗯。完了啊！啊，你们俩出来一下。嗯。D504，准备出车。D504，准备出车。嗯，嗯，嗯，你自己哪儿你？哎，永强，哎，你就跟他们分在一个组。哎，这俩人都不错，好处。就王朗这小子嘴不老实，小麻烦好惹着。你这拿着吧，你看你。哎，你们介绍，你们介绍一下啊。这是新分咱们厂的司机，就跟你们在一个组。哎呦啊，王朗你好，邹永强，艾红。拿着吗？拿着。好了好了，都认识了，以后你们大家互相关照，好好干啊。成成成，就这么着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这李的鼻子，你说什么呢？你什么啊？什么没说？臭你臭你！您不能这样对待我，老真的什么也没说呀。不，你问他们俩。你这小子。02出车，02出车。走。跟好多人说，人都不信。哎，志勇，我真是酷爱卖票。
上中学那会儿，我每天都得坐车，这每天啊，他得倒三趟车。嗯，三趟车的售票员，他没有不熟的，真的，他最爱帮人家卖票。信吗？信。真他妈信！我真的。嗯。来。初中一毕业，考高中，我连想都没想，立马到车上，卖票。哎，卖票，卖票是哥们的爱好。这菜味道不错，多吃点吧。哥们，我跟你说，你不爱听的话。你也太他妈亮相，这不就是个爱红吗？你说你何必能往心里去？你看，哎呀，你弄到现在，跟你说句实话，你来以前。哥们个爱红也有一腿，可你一来把哥们给呛了，你是司机啊，可你丫也没戏，是不这爱红跟那假洋鬼子整出事儿来了，这种小娘们儿，她就这德行。哎，你甭这么说，爱红。啊啊！怎么说呀？啊！你甭那么痴心。这现在这姑娘都黑着呢。爱红这人心眼不坏，那这人眼界高，不安分。可这也没什么不对。哎，你看那人，他老看我。嗯。那边那个。是吗？干嘛去啊？你干嘛去啊？你少管。哎，你。嗯。嗯。哎，哥们儿。嗯。你们呀，学么什么呢？刚才。怎么？你们找练呢？你，嗯，是吧？找练？啊？我看你们俩想找练啊？你干嘛你？啊？人户啊，有种的你们俩给我等着，我一会儿就来。服务员，这电话在哪儿啊？我想打个电话。哎，服务员，你。真这么面？师傅。找你呀、啊！你找个毛你！你站住！打人呢！师傅，打人师傅，放开！打人你！我知道你，你来干嘛来了？你听我跟你说，师傅，师傅，起来！你要起来！起来你！起来！你是不是没完没了？你这老实你！师傅，弄死你小子你！我，你还给我反抗你？过来，你放开，放开你，去！师傅，哎呦，起来，哎，师傅，你别拦你。师傅，不行了。
他，你怎么了？啊、喝多了。哎呀，师傅。哎，我说，你想哪儿来这么多钱呢？啊！我真是师大的学生。你还敢胡说八道你？我不是胡说。我上大三的时候，被学校开除了。开除以后，这倒了两年东西，赚了点钱。挣钱以后觉得挺没劲的，就这么开始装他妈大款，把挣那点钱全他妈给折腾了。大老爷们做事儿，敢做敢当。不是我不敢当，我当得起吗？走吧。化街到了，没把同志买票，让同志往外走。英华街到了，有下车的同志请坐。同志，您快点儿！你嚷嚷什么呀？没看见这么些东西吗？谁跟你嚷嚷了？我让你别挡道，怎么叫嚷嚷啊？您加快点速度啊！快点啊！您坐过车没有啊？废话。我坐车那会儿，你还不知道干嘛呢。小伙子，你这人怎么这么说话呀？怎么说话了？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怎么了？这么多人等着呢，这车又不是为你开的。没说这车是为我开。是啊，让你快点停坐呀。甭说了，这种人真让我生气。哇，这不艾红吗？哟，王朗，邹师傅。哎。哎，你过得怎么样？还行。啊，这我爱人。和我们见过。我们见过。你好。你好。啊，这我朋友。切，谁你朋友？
哎，您干嘛呢你？我现在在展览路那摆摊呢，他们好多人都认识你。对，那是我一个小根据地。来来来，啊，算了算了，那我先过去了，走了，再见。买票了。买张一毛的。